我花3万8买了一辆奔驰 CLS， 翻新完直接卖了20万。粉丝都说不够看，今天完整版来了，让你们一次看看什么叫教科书级翻新。兄弟，抄家伙！咱们先给这车8个金光。螺丝咱得分好类。别人拆车叫修车，我俩拆车叫艺术。谁来数数地上零件多少个？那是外观拆完，发动机底盘接着拆。老规矩，抄家伙。发动机轻松抬下，线束咱们也得拆除，做养护。后桥抬下，油箱彻底分离，干冰兑进去，车里这些陈年老沥青，今天彻底说再见。全车里里外外洗干净了。现在直接上脱漆，咔咔就是干。脱漆必须脱到铁皮，不然算我输。为啥要脱得这么彻底？因为接下来的全车电泳才是精髓，这可是主机厂新车生产的核心工艺。咱们做老车翻新也要做到和新车一个标准。与脱脂合主脱脂，彻底清除表面油污和杂质，表条能进一步清洁，实现电泳期不会因脏污导致脱落。接着采用纳米级磷化处理，形成致密防腐转化膜。电泳前最后一道水洗工序必须严格控制，使用去离子水彻底清除车身表面残留的前处理要件。现在到达本次翻新的高潮，电泳随后在电泳槽中精准施加电场，实现漆膜纳米级均匀附着。德国进口小车就得配德国油漆，必须是巴斯夫水性鹦鹉漆，这才配得上它的进口身份。车身最终达到梦寐以求的镜面效果。开始让线束返老还童，全车线束清洁，重新包覆。插头当然也要养护。老车的异味主要来自沥青和隔音棉，重做隔音指正，老车气味有效解决。这是做隔音前后的对比。再次进入魔法时刻，线束自动归位，很帅吧？发动机拆解，安排。缸内情况不容乐观，
这就是发动机大修的原因。凸轮轴回摇臂磨损严重，超声波清洗所有部件。原厂配件已到齐，一人一机，开始组装，大家一起学起来。原厂扭矩紧固螺栓，这丝滑程度堪比德芙。原厂配件不将就，发动机组装完成，测试活塞气密性，开始底盘翻新，打散所有部件。打散完毕，接下来对每个零件进行喷砂，每颗螺丝都必须焕然一新，每根支臂都必须破茧重生。每个部件都必须经历它的魔法时刻。看看翻新前后的对比，蜕变完成，开始组装。底盘件翻新完成，油箱翻新开始，软化表面泥土，上塑料翻新剂。看看这翻新前后对比，所有底盘件开始组装，空间站对接开始，发动机上车，油水必须用原厂，一把凿车，最后进入回装环节。看咱俩这熟练的手法，谁敢说装完会有异响？最后一次魔法时刻，这辆 CLS 曾是被遗忘的机械诗人，今天却在弯道中重新写下柏油路的情书。方向盘传递的不再是颠簸的叹息，而是20年前工程师埋进底盘的野心。你看，真正的经典永远不会退役，它只是躲在时间里，等一个懂它的人来，把生锈的宿命锻打成勋章。所有蛰伏的梦都值得破茧成蝶，就像此刻他正用胎痕在螺旋赛道写下新的诗行。愿我们也能在人生的弯道轰响引擎，把生锈的日子都锻打成风。你看，连钢铁都能等来重生，我们凭什么不和时光打个漂亮的弯？但我曾经是少年。